患者您好，您是第一次过来我们科室吗？对，因为我看之前我这并没有您的档案，所以呢，在我们开始检查之前，我需要给你建立一个你自己的病历。那在开始诊断之前，我需要问一下您现在具体眼睛是什么状况？为什么想要来我们这儿？好。最近的眼睛觉得比较干涩，有一点胀是吗？好的。除了这个还有什么吗？觉得有飞蚊症啊，觉得经常就是看东西的时候会有一点小的浮游物在眼睛啊，对对对，就是那种感觉，没错。好，那眼睛会痒吗？会。眼睛痒的时候会喜欢揉眼睛吗？有啊，这个习惯不太好啊，记得要改掉。你有没有喜欢经常熬夜？会熬夜？大概几点睡？那真的熬得挺晚的，要注意早休息，千万不要再这么晚睡觉了，好吗？然后你有什么想要补充的吗？就是关于你平时的，你觉得用眼的习惯有什么不太清楚，或者是你觉得这个习惯可能会造成一点问题？哦，对，是会这样的。你有晚上躺着看手机的习惯，然后还是那种，尤其是灯都已经全关上了，你就躺在床上侧躺着这样看手机，是不是？对，确实非常伤眼睛，这个也一定要注意啊。这个我也会给您记录下来的。好，那么整体是这样的，您的眼睛的状态呢，自述是有一些干涩，然后呢，经常会觉得眼球有一点发胀，有的时候甚至会引起头痛，然后会有一点飞蚊症，并且时常会觉得眼睛有一些痒，并且会有眼角的分泌物。对，还会有揉眼睛的习惯。生活的习惯上呢，会经常的熬夜，然后是经常面对电脑的工作。晚上的时候呢，会面对电脑，然后也会面对手机，会长时间的看手机，并且是在比较黑暗、没有其他光源的情况。这个就是您的整体情况了。那其实您的生活习惯是造成有这些情况的原因。不过呢，在下诊断之前，我还是会需要给您做一点检查，有一点点的手法检查，也有一些必要的仪器检查，可以吗？行。如果您觉得可以的话呢，我这里就要开始给您进行检查了。如果在检查的过程中，你有什么不适，比如说我这个用力有一点重了，或者说是戳到眼球，或者说是四周的部位有点痒，又或者是灯光刺眼，请一定要告诉我好吗？好的。
那么首先，因为现在的状况比较特殊嘛，在疫情期间，所以我需要您先测一下体温。虽然说刚才进医院的时候您已经测过了，但我还是需要记录一下您的生命体征。好，来，您现在把这个夹好，然后过一会儿我会过来取。好，然后我需要呢给您量一下血压，这个也是有必要的，请您伸出一只手，对，就另外一只，不要影响那边的温度计。来，把胳膊伸进来。那您的血压很正常，哎，我看一下您的体温也很正常，您的生命体征非常的不错。然后呢，我现在需要给您进行一些眼科相关的检查了。首先呢，我需要给您的眼部周围进行一下消毒。我需要给您把眼部的周围都消一下毒，这样更方便后续的检查。眼下也要消一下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会轻轻的用手指这样触碰你的眼周。如果有什么不舒服，请马上告诉我好吗？我需要检查一下你的眼睛红血丝，还有眼下黑眼圈的情况。那么我需要给你眼周涂上一点药膏，保持你眼周的润滑，尽量呢不会因为触诊而过于拉扯你的皮肤。
这边也是。这样眼周的皮肤都润滑了，不会被因为检查的拉扯而导致疼痛。那么我下面要开始轻轻地压你的眼球了，会有一点压痛，类似于肿痛的情况，要告诉我。如果我按压眼球没有什么特别的感觉呢，一会儿也要告诉我好吗？好，我现在用手指轻轻地压你的上眼球，慢慢地抚摸，检查有没有异常情况。另外一只眼睛也是一样，轻轻地压过左眼上眼球，要抚摸是否有异常情况。下面是右眼的下眼球，有没有什么疼痛或者不舒服的地方？并没有。来，这一边。那我刚才所有摸过的地方没有觉得不舒服是吧？那么这里，我现在在轻轻地按压眉骨，没有什么不舒服的。现在我要用一点力哦。那像这样用一点力按压眉骨，会觉得疼吗？也并没有。好的，那么下面我们要做一个简单的视力的范围测试。是这样，你呢需要把一边的眼睛闭上或者捂上，这样。然后呢，把我放在你的视力的中心位置。对，就是这样。然后呢，可以看着我的鼻子，或者是看着我的眼睛，都可以啊。然后我的手会从这里出发，然后向两边这样移走，然后直到你看不到的位置，你就说停。好，了解了，那我们开始。首先是左眼，把你的右眼闭上，然后看着我，我的手
什么时候看不到了就说停。停，好，来，再来继续。停，好。现在是斜着，来这边。好，停。来。好，停，可以。然后是另外一边，把左眼闭上，右眼露出来，对，就是这个样子。来，看好。停。好的。好，停，很好。然后接下来你的眼睛要随着我的手进行转动，来做一次。很好，再来。好。来，跟着我的手，眼睛从这一边看到这一边，好，再转回来，很好。这一边转到另一边，再转回来，好，很好。下面呢，我会用这种手电筒来给你进行你的眼底的检查。如果你觉得这个光过于亮了，要告诉我好吗？来。
那我现在还需要进行最后一个关于手法类的检查。这个检查稍微有一点点痛，但是我觉得对于你来说可能是有必要的。就是我需要掀开你的眼皮，看一下你的睑板腺情况。这初步检查，然后如果说是情况不太理想的话呢，我可能还需要给您开一个进一步检查。那么这个检查会稍微有一点难受。我现在要开始了，我需要像这样把你的上眼皮掀开，翻过来看一下。好，来这边。的，然后下眼皮我也是这样，需要这样翻开看一下。好，那么手法检查呢，我进行的差不多了。我需要你进行2个进一步的检查，一个是眼压压平 NCT 检查，一个是泪膜破裂时间测定。那么我会给您开这2个治疗单，您现在去下楼去检查一下，然后检查过后呢，您的结果会返回来。检查完了，您可以稍微休息一下，就过来我这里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会给您告诉您的检查结果，还有之后的，如果需要的话的治疗方案。好的，您呢可以先去进行检查了，待会儿见。你已经做完测试回来了。那我刚才让您做的2个检查呢，结果已经出来了。是这样的，总体来说，你的这些测试啊，还有结果都没有太大的问题，但是还有一点小的问题，我需要跟您说一下。那可以的话，我现在就要开始了。好的，那是这样的。刚才呢，我让您做了眼压压平 NTC 检查和泪膜破裂时间测定这2个检查，对吧？然后呢，这2个检查的结果我一个一个说。首先呢，您的眼压其实是有一点点偏高的，因为可能是长期您在黑暗的环境下使用电脑，然后可能会玩手机导致的，有一点眼压偏高。眼压的正常值范围呢是10到21，然后呢，您的检查结果是21、22，其实算是踩在这个边缘线上了。但因为您的眼角膜呢其实是偏厚的，所以21、22也是可以的，也是在正常范围里的，不用过于担心。但是，还是那一句啊，就是一定要改正用眼习惯，就是哪怕晚上了
必须使用电子产品，那也要额外的开一盏灯。对，保证不是在全黑暗的情况下使用电脑、手机，就会好很多。然后下一个就是，您好像是有揉眼睛的习惯，对不对？这个习惯也不太好，需要改掉。这个属于用眼卫生的问题，因为您经常就是揉眼睛，然后会使一些脏东西揉进眼睛里。所以呢，其实有一点导致结膜炎了，不过不是很严重，只要说是纠正用眼卫生就可以了，这个不用过于担心。然后再来一点呢，就是刚才呢，让您做了泪膜破裂时间测定，对吧？您泪膜破裂的时间不足10秒，泪核高度呢只有0.2毫米，所以是有一点轻微的干眼症的，平时也会觉得眼睛比较干。对，就是这个原因呢。这个不用很担心啊，一会儿我会给您开一点点治疗，还有一点玻璃酸钠的滴眼液。平时眼睛干的时候呢，就可以滴上一些。对，我会给您开一个热敷，还有雾化。平时自己也是，如果觉得眼睛很干、很难受的时候呢，就可以自己弄一个热敷的，比如说眼罩或者是什么热毛巾，把你的眼睛敷上，可以缓解你的干眼。然后呢，滴一些玻璃酸钠滴眼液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来就是您说您会有一点就是飞蚊症，就觉得眼睛周围有一些小的物体，对吧？您的玻璃体有轻度的浑浊，但是不严重，所以主要还是因为一个是您熬夜，还有就是我不知道您抽不抽烟啊，但是哪怕不抽烟，也会因为二手烟而导致这个问题。所以就是对于这个情况，一个是不要熬夜，还是这个，再来就是尽量不要抽烟，或者少接触二手烟。就不要让它发展下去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最后一个结果呢是关于您的睑板腺。那刚才我给您进行了睑板腺检查，您的睑板腺其实基本上是一个比较健康的状态。然后为了预防它会出现的萎缩，它可能会变短，对吧？所以呢，我还是推荐您进行一下热敷，还有一个睑板腺按摩。热敷、雾化，像这些项目都不疼，很舒服，只要做一次就可以了，就是一整个流程里面的。然后睑板腺按摩呢，可能会有一点点不舒服，那它就是一个镊子，然后在您的眼皮，就是上下睑板腺的位置进行按摩，帮助油化。对，其实会有一点觉得不太舒服，但是呢，又不会很疼。如果真的特别不舒服的话呢，可以就是做的途中就可以停止。那我呢会根据您的情况给您进行一个治疗。首先呢，就是您需要进行一个眼部的 SPA， 在我们的这边的治疗室就可以做。一会儿我给您开完，然后您就去治疗室那边，会有护士帮您进行您的治疗。然后呢，就是我需要给您开一个玻璃酸钠滴眼液，其实也就是人工泪液。那你平时回家的时候需要使用1日3次，一次滴1到2滴就可以了。
然后还有就是你觉得眼睛特别干、特别难受的时候，可以滴上。比较重要的点就是熬夜问题，一定要改正这个情况。熬夜对你的眼睛伤害还是挺大的，就是在不得不熬夜的情况，也要把光线弄得比较明亮，起码要开一盏台灯。好，然后最后呢，也是需要嘱咐你的一点啊，就是如果你有佩戴隐形眼镜的情况，那我推荐你不要使用长气泡，尤其是你的眼睛已经有点干的情况下，尽量不要使用长气泡。我说的长气泡呢，是在月泡以上，比如说季泡、半年泡、年泡都不太适合你。对，尽量还是使用日抛最好。如果日抛会觉得有点贵的话呢，比如说双周抛或者是月抛也是可以的，但是时间千万不要太长，它的蛋白质沉淀是很难去除的。好的，那么您现在了解以后呢，我现在要给您开您的治疗和药品了。好，那么您现在需要做的是下楼去缴费，缴费完了以后呢，先去取药，取完药以后呢，来到我们的眼科，然后找到治疗室，治疗室那边呢会有护士或者治疗师帮您进行您的眼部 SPA。好的，那么千万注意用眼卫生，还有用眼习惯。希望您的眼睛可以一直健康。拜拜。您好，欢迎来到眼科治疗室。我是眼科护士，也是您这边一会儿给您进行治疗的眼科治疗师。那么是这样的，刚才医生已经和我说了，您需要做一个我们这儿的眼部 SPA， 进行一下您眼部的放松，然后湿润，促进睑板腺油化。对对。那么您呢，需要进行一个完整的眼部 SPA。首先，您需要进行热敷，还有雾化熏蒸。那做这个呢，可以使您的眼部缓解疲劳，增加眼睛的湿润度，同时呢，它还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使睑板腺的油脂液化。总之呢，其实是一个润眼的过程。然后会进行一个睑板腺按摩，如果在按摩中途会觉得痛，一定要马上告诉我。好的，然后之后呢，会给您进行眼睛的清洗，会给您的眼周皮肤进行一下清洁，最后进行一个冷敷。做完冷敷以后呢，这一套疗程就结束了。那因为医生呢只给您开了一次的治疗，所以您的这一次治疗呢都可以在今天内做完。对，一次就可以做完。然后在您做完以后呢，请谨遵医嘱，好好的把刚才医生跟您说的一些注意事项做好。然后还有，回去以后呢，要好好的滴您的滴眼液。好的，那我要跟您说的就这一些，我们可以开始治疗了。那么在治疗的过程中，您如果睡着了的话呢，请您就放心的睡就可以了。我们会继续的完成以下的治疗。好的，那么请您躺好，我现在要开始给您治疗了。